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爆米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俄罗斯军队的特别军事行动中的步兵行动战术。普遍认为，俄军地面部队在乌克兰战场上的表现很是一般，有时候呢也确实真的打得很拉胯。2023年2月22号，俄军事评论网站呢发表了弗拉基米尔·乌尔科夫的文章，对俄军在乌克兰战场上的步兵行动战术做了总结分析。从中呢，我们可以看出俄军为什么在乌克兰战场上动不动就吃亏。这篇文章呢，首先分析了战区的特点。任何对乌克兰实施纵深迂回战略包围的计划，都必须考虑战场上的地形地貌。整个顿巴斯遍布民众的聚居点，多层的城市建筑形成了市镇，周围是花园地段、城镇、村庄、工厂附近的工业设施、矿井和火车站等等。顿巴斯地形并不平坦，有丘陵和凹地，存在着高度差。上面有可以架设观瞄设备的矿石堆、城市建筑物，这些很难完全摧毁。乌军呢配置了大量的装有高分辨率的摄像机的无人机，能够昼夜的监视附近的情况。俄军分队奔赴前线任何地段，或者是沿着道路向前推进的时候，很容易被发现。乌军早已做好实施火力打击的准备。在顿巴斯的俄军呢，几乎是在密集建筑物的条件下战斗，敌人负隅顽抗。北约援助的大量肩扛式的反坦克武器对俄军的装甲战斗车辆威胁很大，导致俄军第一阶段损失惨重。其次是乌军的防御体系。乌克兰战场上充斥着大量的灰色地带，这些地区遍布堑壕、交通壕、大大小小的弹坑，地上有大量的树桩和爆炸摧毁的树木的残片，或者是残垣断壁、瓦砾堆、被击毁的装备和民用车辆，极其难以通行。乌军在这里布满了各种地雷，从反坦克雷到手工设置的反步兵雷、耳雷，还有德国生产的电磁隐性的地雷。当金属物体，比如说一支步枪接近，或者是你开启电台，就会引爆。乌军的步兵部队通常位于安全的避弹所、地下室或者多层楼房的一层，或者是在高地反斜面的掩蔽所里面。这里面不仅有土木，而且有钢筋水泥结构。俄军密集的短时间的火炮突击很难将其摧毁。在这样一种战场条件下，面对乌军的层层设防、步步抵抗，俄军步兵分队不断地总结经验教训，逐渐掌握了战场上的主动权。俄步兵分队采取的主要突击行动，一是5到10人走成步兵组向前推进，后方阵地上精心伪装的火炮为其提供火力掩护。如果步兵组遭到射击，炮兵就对查明的火力点实施突击，并迅速地变换阵地。有时候侦察组在特别危险的方向上推进的时候，上方还有监视无人机伴随，可以随时查明敌人的火力点，并引导炮兵射击。步兵组谨慎循序渐进地推进，同时进行扫雷，发现敌人的火力点并将其摧毁，在遭到敌人火炮或者是迫击炮突击的情况下有序地撤退。二是根据战场情况及时调整行动的时机。俄军的作战条令规定夜间是隐蔽调动的最佳时机，最好是凌晨4到5点发起冲击，这会经常令敌人措手不及。但现实中这是根本错误的。乌军配备了大量的热成像仪、夜视仪，包括以色列和美国生产的高质量的设备。无人机上的红外摄像机也广泛运用。俄方士兵早早起床，除了疲劳，还可能遭到友军火力的误伤。夜间无法达成透人性的效果，而且红外信号敌人是看得清清楚楚。此外，这还可能造成己方的混乱，也难以发现和避开遍地皆是的地雷。因此，展开行动的最佳时间是炎热白天的中午，特别是阳光射向敌方一侧的时候。三是夺取阵地以后，分队应该立即轮换，因为夺取阵地与防守阵地需要的武器装备是不一样的。进攻通常需要配备卡拉什尼科夫轻机枪、自动步枪和反无人机的器材，以方便对堑壕进行清剿。而防守最好配备重机枪和反坦克导弹。四是任何时候给养都不能归零。定下夺占对方阵地的决心以后，应该立即准备好后送伤员和前送弹药的后勤保障车辆。如果后勤不得不从纵深后方运送给养的话，那前沿的分队则要善于组织野炊或者是发放干粮，特别是饮用水要多储备一些。应该说俄军这些从乌克兰战场上得来的经验教训还是非常有价值的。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评论到这里。